是越怀太不容易，尤其当今社会大家都想优生优育，所以在怀孕期间是各种谨慎加小心，从生活习惯到饮食习惯上无时不刻都要考虑着腹中的宝宝。再加上怀孕期间孕妈妈们的身体抵抗力也相对来说会减弱，身体的排毒功能也会减弱，所以导致体内积累大量毒素不易排出去，这些毒素直接影响胎儿的健康发育。准妈妈身体若是出现这三种症状，可能是体内毒素过多，该排毒了。一、脸上长斑长痘。女人在怀孕以后，如果发现自己皮肤越来越糟糕，越来越粗糙，说明孕妈妈体内的毒素明显增多了。皮肤是最能反映出体内毒素的状况之一了，而且妈妈们的体内毒素如果多了以后，也会增加长斑的可能性。如果你在怀孕期间发现脸上长斑了，很有可能就是体内的毒素太多了，这时孕妈妈们一定要注意排毒了。在这段时间里，首先妈妈们就要禁止吃一些辛辣油腻等刺激性食物，另外孕妈妈们要稍微多加一些运动了，这样也能促进毒素的排出。二、孕期便秘。有部分的女性在怀孕以后，由于体内激素水平的迅速变化，肠胃功能也受到了一定的影响，会出现便秘的现象，再加上怀孕之后身体也不会像之前有力，在排便上受到了一定的阻碍，如果大便长时间在肠内聚集无法排出，毒素很容易被人体吸收，所以孕期一定要多喝水，少吃一些膳食纤维类食物，多吃水果和蔬菜，适当运动，防止便秘。三、口臭。怀孕期间很多孕妈妈会出现口臭的情况，尤其早上比较明显，这就说明了可能是脾胃虚热造成的毒素累积，从而产生口臭的情况。由于孕妈长期食用的食物残渣堆积在体内无法排出，就会导致血液里的毒素增加，从而引起口臭，这也跟孕妈妈的生活饮食习惯有很大的关系。有些喜欢暴饮暴食，吃辛辣食物，不喜欢吃蔬菜水果等，这些不好的饮食习惯会引起消化系统疾病，从而导致你出现口臭的。孕期促进排毒的食物。蜂蜜。自古以来蜂蜜就是排毒养颜的佳品，含有多种人体所需的氨基酸和维生素，孕期用蜂蜜泡水喝还能促进排便，防止便秘。蜂蜜水排毒的同时，对防止心血管疾病和神经衰弱等症也有一定的效果。二、黄瓜。又到了夏天吃黄瓜的季节了，多吃黄瓜有利于利尿，清洁尿道，帮助肾脏排出泌尿系统的毒素，含有的葫芦素、黄瓜酸等还能帮助肺肝排毒。三、新鲜的蔬果汁。准妈妈们每天可以喝几杯新鲜的鲜榨蔬果汁，其中含有的生物活性物质能阻断亚硝胺对机体的危害，还能改变血液的酸碱度，有利于防病排毒。另外新鲜的蔬果汁含有丰富的维生素，还可以美容养颜，促进排便。请输入图片描述。四、运动排毒。通过运动排毒时最直接最有效的办法，运动使身体出汗，皮肤上的汗腺和皮脂腺能够通过出汗等方式排出其他器官无法解决的毒素。孕妈妈们可以在备孕期间多运动运动，坚持每个星期三次的运动，养成良好的习惯，可以慢跑、快步走、游泳、跳绳、瑜伽等，这些都是可以很好的刺激淋巴、促进排毒的运动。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